新加坡石龙港261的万基 Food House 隐藏着一家好吃的教材吃饭摊位，名为新山海鲜大排档。肚子正好饿了，我们决定在这里解决今日的午餐。我们点了三楼米粉、铁板烧苏冬、豆豉鲮鱼炒油麦、油浸炸鱼和炸年糕，招牌菜之一。三楼米粉经过精心改良的三楼米粉煎得微微烧焦，散发出独特的锅气，每一口都带来丰富的味觉享受。铁板烧苏冬带来诱人的酸辣口感，口味稍微偏辣，鲜嫩的苏冬与酸辣的调味完美融合，挤上酸甘汁更加开胃，适合辣食爱好者。油浸炸鱼外层炸得金黄酥脆，内里鱼肉鲜嫩多汁，每一口都充满了诱人的香气和口感，值得尝试。此外，店家正举办周年优惠活动，只需点两样主炒食品，就可以以12.5元的优惠价品尝金木炉。炸年糕是许多人从小吃到大的经典小吃之一，然而在新山海鲜大排档意外发现他们也有这道小吃。每一块年糕都被粉浆包裹，炸至酥脆金黄，外脆内软的口感让人回味无穷。豆豉鲮鱼炒油麦以鲮鱼和油麦为基础，搭配香浓的豆豉调味，每一口都带来独特的鲜香与咸鲜的风味。此外，金山海鲜大排档还设有迷你版的砂锅饭，砂锅饭小小一份，适合小孩或老人家吃，如果打包的话，整个砂锅任你打包带走，没有另外收费的哦。新山海鲜大排档用心烹制每一道美食，无论是吃饭教菜或是想简单的享用午餐和晚餐，这里都是你不可错过的一站哦。